看任何资讯都要先小等一下，现在假讯息满天飞，到底要如何接受正确的资讯？中嘉宽频3冠网双子星与安南医院合作办理媒体识读课程，这次来到台南市安南区长安社区，教导长辈们消息的真假。感谢中嘉宽频到长安社区来分享一些防诈骗一些速读，让长辈可以分析什么是假，什么是真，让他们不会受骗。课程当中以经典的威廉王子比中指，让社区长辈们来辨别，同时透过新闻时事、网络短片来举例，最后更以游戏宾果和有奖征答与社区长辈们互动，加深他们对课程知识的印象。今仔日来听这上课这团也袂歹啦，因来讲了真清楚有了解啦，甲进一步有智慧的迄款成长啦，大家有学到做人应该拢袂晓即马加减会有着加分啦。如果我们一定要看媒体的话我们就知道要怎么辨别，每一台都要看，都要稍微看一下，不能只看1、2台。我很谢谢今天中嘉宽频上媒体识读的宣导课程。那我就是希望，因为这几年那个诈骗越来越猖獗，所以我觉得上这个课让长者知道是还蛮有益处的。最后，讲师分享打诈 APP 以及 LINE 的官方账号，并让长辈实际操作加入，也宣导了台南在地的第3、第4公有频道的用途。中嘉宽频3冠网双子星会持续深入社区，推广媒体识读。记者杨顺怀台南采访报道。